我一直觉得非常艰难，因为这个他们弟兄们要这个来讲一个这么巨大的题目，就是2个世纪性的文明啊，一个是尼托生，一个是李长寿，你想想看，这怎么可能一个晚上来讲？对不对？我还没有他们这么伟大，你要给我一个晚上来讲我这半生还没一生嘛，怎么经历主跟随主，那我也都觉得不简单，对不对？那我也为了这个一直在搅扰了很多天，这到底怎么弄？这个这叫我一个晚上才，而且后来我才知道1个半钟头，本来我以为是7点可以到半夜12点，后来我才搞清楚状况，他们这个实在是这个非常不合理的，只给我1个半钟头。明明后面还有8点半到9点自由交通，为什么不把那半钟头给我？好，这个倒不是说我喜欢多讲，我一想到这2个属灵伟人，我的压力就非常大，对不对？今天就要讲他们一生啊，讲他们从他们身上我们可以学习的，这个怎么可能1个半钟头来讲？对不对？当然慢慢后来我也沉淀自己，也再思考一下。我里面稍微比较清楚，因为旭峰弟兄一直提醒我，就是你们这一天，你们这个是叫训练的，今天这叫什么？今天我们在这成员训练，对不对？这个我慢慢才因为最近聚会太多，他讲了好几遍，我是有印象，但一直没有真的听进来啊。就是我还是在想说是要讲这2个历史，后来我才再仔细的来进入一下，我觉得有点抓住重心了，就是倒不是要来讲他们2个人这么完整的去讲他们历史啊，乃是着重在这个神人生活的得成全这一点。那我自己当然手头有我的教案，有我的这个资料。像那个教案大概是整个教会的史要讲6堂，是有6篇。那6堂这个6篇不是6堂讲的，可能12堂讲的，对不对？那光是尼弟兄、李弟兄这个大概就其中在3篇是，那绝对不是3堂讲的。那我里面也有点清楚啊。那弟兄们是盼望我们用晚上的时间对你们啊特别格外的多说一点。这2位前面弟兄，他们在这个，或许我们今天说这个神人生活的榜样上，对不对？他们怎么在主的话上，怎么在这个十字架的功课的学习上，在生活的这个各方面的操练上有一个好的基础。那这个我就慢慢觉得比较范围就清楚一点，因为你要知道这个，当然我们这一生都是在这个生命的追求里面，没有一天是可以毕业的。但是你要知道。这个你这一生啊，要好好打下这个生命的基础，大概差不多都是在你开头的10年或者15年，最多20年，懂吗？这个它是成互相的这个对比，就是开头我们要非常注意，我们在主面前到底有没有得着一个好的在生命之路上的成全。相对的，等到一般来讲，这个你到了这个45岁、50岁之后，你能受成全的。柔软度就会越来越降低。我讲的这个其实有点太客气了，我严肃一点。大概你过了35岁之后，甚至我再多说一点，不会吓到你。你过了30岁之后，都非常不容易。但是那个容易度也在于你怎么决定你20岁到30岁。如果你20岁到30岁，你不大愿意好好的出代价。来让十字架在你身上做许多使你柔软的工作，那你这个人硬化是非常快的，清楚吗？旧约讲到一个人30岁成熟了，这个旧约对不对？旧约圣经，约瑟30岁就出来进去，对不对？连主耶稣在新约的时候，他作为典范也是30岁出来进去。那这个意思也就是说，30岁以后你这个人差不多就会讲好听一点，正面的叫成型了，有一种出阶的成型。那讲的如果不幸是不好的一面，那就相当是对不起，对不对？那如果你要在这样一个年龄，已经有一种不容易再去塑造的情形，你看你这一生不是就差不多就很严肃了吗？对不对？那但是呢，你要知道，如果你愿意在20到30岁之间，好好把自己交在圣灵和主十字架的手中，那你30岁之后还有绝对大的机会继续受成全。因为你这个人柔软，对
懂不懂？十字架叫你这个人啊，这个不封闭，你的十字架就是破碎，叫你这个人不封闭。但是你要知道，十字架也可以叫你这个人变得极其刚硬。如果你只经历所谓十字架的功课，而没有圣灵，懂不懂？十字架是击碎你，但是圣灵是把你这个被击碎的人软化，懂不懂？就好像一块泥土，我以前学艺术，我们做雕塑，我就懂。这一块泥土，它拿来的时候，它是非常硬，非常硬。你要怎么来塑造它？你先要把它弄软嘛，对不对？但是这么大一块硬泥土，你怎么弄软？你泡到水里泡100年，外面都已经变稀烂的，里面还硬得很，对不对？所以你的方法就是把它击碎，击成很多的碎块，击成很多碎块还是不能塑造，它还是硬，而且它都碎掉了，怎么塑造？然后击碎之后，就需要把它泡到水里去软化，软化之后就把这些泥土重新再结合起来，你才能来雕塑。弟兄姊妹，今天我们在主手中，主在我们身上的工作原则完全是一样，清楚吗？这个十字架就是那个击碎你的工具，清不清楚？这个但是弟兄姊妹，你若是在这个过程中没有让圣灵同时在你身上做软化的工作，这个十字架其实就是苦难。你看见很多在地上的人，他们经历一生的苦难，没有神的人，他会比别人变得更顽强、更巩固、更牢不可破，因为他这一生的苦难一直这样击打他、摧残他，他为着要生存下去，他为着甚至要出类拔萃，他只有采取一种的策略，就是他怎么使自己更能够不被击碎，更能够这个刚强，对不对？更能够强化自己。所以呢，到最后他就更变得牢不可破。好，那弟兄们，今天我们在主的手中，你要非常小心，你要非常小心。第一个，你要准备好自己，让主十字架的工作在我们身上这个尽他所能的，尤其在30岁之前，多多的来击碎，懂吗？击碎这个你不要在那里有抵抗，抵抗的话，结果你就变得更知道怎么保护自己，更好。那但是第二，你不要以为这个就好，这个很多人被击碎之后，他这一辈子他再也站不起来，他就完全崩溃。所以在这个时候你要非常注意，也要让圣灵在你的身上多多的来充满，对不对？当圣灵在你身上也有机会多多充满的时候，你就会不断的软化，这样结果你30岁之后，你能继续被主不断的制作，甚至像主的仆人李弟兄，对不对？李弟兄你看一直好像他都到了90岁，他仍然有无限的可能让主在他身上不断的制作，不断的对不对？这个到最后只有他的年日成为他的限制，对不对？主要给他90多岁过去，好像这个人如果他在地上继续活下去，他还可以继续让主在他身上做的。那这个真是一个世纪性的奇迹那尼弟兄是算70多岁博士，是很可惜。我相信尼弟兄也是一样，我们没有人亲眼见过他，对不对？我相信他的原则也是一样。若是他有机会活得更长久，这个我想这个主在他身上仍然有一些智慧。好，那我讲这一段这个开场的话那我的意思也就是说，弟兄们，所以我思考过之后，我就觉得稍微压力没有这么大。我领会了主并没有意思教我们今天晚上来讲这2个人的一生的历史，对不对？这我会我要焦聚在他们年轻的时候怎么被主来制作，懂不懂？你要来看这个榜样。那个制作的过程，怎样就决定了他们在过了一个年轻的阶段之后，他继续能够让主在他们身上来带领，来有更多的奇妙的工作，对不对？好，那我也是想想到底要怎么做呢？这个我后来想到，这个李弟兄给我们做了一个非常好的工作，你们都知道这本书，李弟兄给李弟兄写了这本书，对不对？那当然这本书主要不是李弟兄在讲李弟兄，那说可是今天晚上我们也要讲李弟兄啊。那第一个我告诉你，时间还是很困难。那第二呢，这本书既然是从李弟兄的观点来讲李弟兄，那相当也就把李弟兄他也包含进来，清不清楚所以我想这个是没有问题的。那这本书里面它这个总共有33章之多，有章有33章之多。那这个我就把它今天晚上大概我要跟你们交流，就焦聚在头11章。这头11章大概
差不多都是着重在说到这个倪弟兄在他年轻成长的过程大部分这个怎么在主的手中让主来成全他那这里面你看，我先读一下这个标题第一章这个说到倪弟兄是为着这个时代兴起的独特恩赐，你说这个跟我有什么关系？我们哪敢想，对不对？我也是兴起的，你绝对不是独特恩赐所以你不需要回答。但是呢，我真是希望你有，那我也沾你的光，对不对？虽然我跟你们相处机会不多，有一天你变成一个独特恩赐，我也能沾一个光，说感谢赞美主，在某某独特恩赐成长的过程中，曾经有一天，就是2015年4月25日晚上那1个半小时，我有幸有这个沾光成全了他一下，天王星，对不对？若是有一天你果然成为一个独特的恩赐，请你不要忘记今天晚上历史性的1个半小时，我也有这个荣幸在其中有份。他这个不领情我就刘墉你算什么？不要想不要沾光那我这第一章我为什么要提呢？就是说你要知道，这个倪弟兄是主这个时代所兴起的独特的恩赐。当然，这里所说的时代就是非常大的一个时代，对不对？那我们今天不敢说我们是独特恩赐，我们总也是一个恩赐，对不对？好，那你要知道主要怎么来得着，并且将来使用你这份恩赐，你慢慢你也要领会，你今天又是生长在一个什么样的时代，对不对？时代有大世纪性的时代，对不对？100年，时代也可以有小20年、30年。现在才刚开始，我们已经没回应了。我的话有这么深奥吗？那这个后面1个半小时就很艰苦，听不懂吗？我这是讲中文而且我的发表一向深入浅出的，懂不懂？有世纪性的时代，对不对？世纪性的时代，所谓世纪性就是100年、几百年等等，像马丁路德那种都是世纪性。对不对？他们那个恩赐被主得着，他们就决定性改变了整个后来这个教会的历史。没有马丁路德，那今天我们可能还买赎罪券，你们连赎罪券都不知道，那可多了。那我们今天就不要讲这个了，我们就从马丁路德开始讲。你教会历史不熟，西洋历史总读过嘛？这个独特恩赐的，请问你知道什么意思？知道。马弟兄听过，听过，那就好，对不对？所以你们要有回应我这个讲你们要有回应，好吧？这话知道吗？赎罪券知道，不然你怎么考得上中3？这都是西方历史嘛，都会读那马弟兄你知道？知道那就好，那你们要有回应，好吧？刚才一开始他就呆滞的眼神，然后。张着嘴杠，那我这个挑战就太大了。好，那我讲的意思就让你懂，对不对？像马丁路德等等这些，一直像到倪弟兄、李弟兄，这些都是世纪性，绝对是世界的东西，对不对？那这个我们大概不大容易成为这样的知识，但是呢，我们呢，这个也有成为，我们也就是一个恩赐，对，不会成为独特恩赐，至少也是这么会有一个恩赐。那你就要慢慢清楚。你今天是活在一个怎么样的一个时代？不是世纪性的时代，至少也是一个某种阶段的时代，对不对？好，那这是第一点那这就是我要给你们读的这一章内容。那第2章呢，根据这个这个你就要看，我们就要看倪弟兄的得救与蒙召，这些点都非常特别。像今天我们就是非常竭力的带人得救，我们几乎不考虑蒙召的问题。几乎没有这个东西，对不对？有多少人得救的时候，他觉得他就蒙召？我看我们甚至不一定太懂什么叫蒙召，对不对？我们这一天操作得救就感谢主，我们下地狱，我上天了。当然我们不会讲那么低俗的话，对不对？至少感谢主，我不灭亡，我不永生，对不对？那甚至有的时候我们可能比这还弱，那你看在这边这个倪弟兄，你就难怪他成为世纪性的一个独特的恩赐，对不对？这个第2章我们就要看他的得救与蒙召，他在他身上这2件事是一起发生的。
清清楚。他的得救是真得救，我们想要得救是真的是蛮低俗的，就是我们的得救是什么？我从罪里得救，我从我的情欲肉体我的软弱我的坏脾气得救。事实上，许多时候我们今天得救也不见得真的就从这里得救，对不对？我们还要常常活在这些难处。但你要知道，什么叫得救又蒙召？得救是消极，蒙召是积极。得救是解决一个你的蒙召的难处，懂不懂？你要不得救，你怎么蒙召呢？那蒙召呢，是解决你生存意义的问题，懂不懂？尼弟兄他不只得救，得救的同时，他就考虑他这一生以后他要怎么过，他要怎么走，所以这就成为他当时挣扎的得救的原因，懂吗？他清楚，我要么不得救，我就不信；要信，我知道这一信，我今后的人生不会一样，也不可能一样，对不对？就完全是一个新的一番人生，对不对？所以在这边你看他是很厉害。第三呢，就是你可以蒙召，开始了，你认识了，从此以后，我再不是一个为自己活的人，我是一个为主而活的人，对不对？但弟兄姊妹，在基督教里面，成千上万的人，这个为主而活，结果也为主闯祸，懂不懂？这个最大的祸，差不多都是最愿意为主而活的人而做出来。你不大愿意这么为主而活，你的祸还不会闯进去，懂吗？反映在世界混，对不对？教会不大会受你的伤害，但是呢，因为你这么绝对，因为你这么火热，因为你这么愿意摆进来，所以你的祸就闯出去更大。那你说这怎么办呢？所以就需要有第三章我们蒙召之后，接着不是马上来开始左右开弓就像摩西一样打人懂吗？接着马上开始你要面对的就是受造就，还有受